衣服的叉，我想开高点了。没问题。哎呀，又流星哎。嗯。哦哦，阿珍，你来真的啊？哎呀，猴子哥，你怎么这样啊？哎，阿珍，你别走啊！哎，阿珍，再聊吧。哎哎，别走啊你！哎、阿珍。包租婆，包租婆，为什么突然之间没水了呢？我的头洗到一半，你把水闸关了。我不光是现在关，从明天开始，从135停水，246间歇性供水，怎样？前面歪点，一个个鬼哭狼嚎，什么找死啊！我看你们都活腻了。Good morning 啊，包租婆。我勾你妈个头啊！你今天要是再不交租的话，我就烧了你裤子。笑笑什么？笑就不用交租了，老屁眼。活该你一辈子后苦力，欠我几个月租金，早上连招呼也不打一声，累死你个王八蛋！别以为你长得帅，我就不打你。喂，啊，咱买车买了那么久啊？那这不买回来了吗？我刚才帮忙扶个老婆婆过马路啊。那你在这边干嘛？我看看有没有色鬼偷赶人洗澡。哎，刘婶，有没有色鬼偷赶你洗澡？那刘婶无凭无据，你别乱指啊你。神经病，无凭无据。